俗话说龙生九子，凤育九雏，凤凰孕育的是哪九雏呢？凤凰是百鸟之王，凤是凤，凰是凰，雄的叫凤，雌的叫凰。凤和凰分别表示阳和阴，阴阳生九子。凤和凰第一子金凤，金凤鸡头、燕颌、蛇脊、龟背、鱼尾，全身呈金黄色，高6尺许。它的吃喝住可都是非常讲究的，非晨露不饮，非嫩竹不食，非千年梧桐不栖。金凤性情平和，能通天指，应地灵，精通音律，览九德，饮食举止皆端庄典雅，是九雏中最高贵的一个，象征祥瑞、高贵、吉祥。因此在古代，皇后的服饰和头簪都会有金凤的形象。凤和凰第二子彩凤，彩凤身分五彩，能降百鸟，小阴经，大阴谷，名动八风，具有王者相，为百禽拜服。彩凤是九雏中的次子，也是美貌仅次于孔雀的存在。因为长得与父母最为相似，所以被人视为凤求凰，美好爱情的见证。唐朝诗人李商隐在思念他的梦中情人时，就曾在《无题二首》中写道：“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。”我们可以看到成亲中的绣和服上绣的就是彩凤。凤和凰第三子青鸾，又称苍鸾。青鸾羽翼轻如小天，在太阳下泛着柔和的光芒，叫声与凤啼相似，啼表接近孔雀，常伴于西王母身边为娘娘传递消息。纳兰性德在词《月上海棠·中原塞外》中也写道：“青鸾咬，碧天云海音绝。”可见青鸾有着思念、和谐和传递安宁的寓意。凤和凰第四子火凤，又被称为不死鸟。火凤是九雏中的老四，乃火之精灵。它性格暴躁，喜怒无常，喜则光芒万丈，怒则赤地千里。火凤是雌鸟，和青鸾是一对情侣神鸟，二者相生相伴，倘若其中一只死掉，另一只也会殉情。每隔500年，火凤便会采集各种有香味的树枝和草叶，并将之叠起后引火自焚，然后浴火重生，在灰烬中诞生出自己的幼鸟，甚是神奇。火凤象征着自强不息、百折不挠的精神。凤和凰第五子孔雀，孔雀全长达2米以上，其中尾屏约1.5米，头顶翠绿，羽冠蓝绿而成尖形，尾上覆羽特别长，形成尾屏，鲜艳美丽。孔雀虽美，但目中无人，极其高傲，曾与如来斗法时将佛祖吸入腹中，被降服后封为佛母，号孔雀大明王菩萨。孔雀呢，它最大的特点就是开屏，而且古文中也有记载，孔雀开屏乃吉祥之兆，能够辟邪保平安，象征着吉祥如意、前程似锦，所以我们常常在翡翠挂件中看到它。凤和凰第六子大鹏，大鹏状似鹰隼，体型硕大，是九雏中最厉害的一个。如来当时也是出动三大佛祖、500罗汉、3000接地神才堪堪降服他。大鹏有着高远的志向和抱负，他的前半生啊其实是条鱼，后来进化成了大鹏鸟。其中庄周在《庄子·逍遥游》中就有写道：“北冥有鱼，其名为鲲，化而为鸟，其名为鹏。”凤和凰第七子雪凰，雪凰是九雏老七，雪凰和火凤堪称是九只凤雏的两个极端。雪凰喜欢严寒，翅宽羽长，一身雪白的羽毛，周身无瑕。雪凰出现便天降大雪，因为雪凰土气飘雪，吸气冰封，它常住于大雪山，与世无争，象征着纯洁之意。凤和凰第八子雷鸟，雷鸟是一只巨鸟，它的翅膀有一只独木舟的桨那么长，当它振翅高飞时就会风雷炸起，它的眼皮张合之间就会放出万道闪电。它栖息在奥林波斯山的洞穴里，从不让任何人走进它的住所。它以鲸鱼为食，雷鸟经常飞临海面，把鲸鱼猎回山中充饥，可见雷鸟的厉害之处绝非一般啊。凤和凰第九子大凤，又名大凤，据《山海经》记载，大凤其状如犬而人面，见人则笑，形如风。传闻大凤异常凶悍，是一种凶恶的神鸟，
双翅展开能遮天蔽日，翅膀舞动时会引起大风，万年古树也会被连根拔起，房屋成批倒塌。传说大风在摇时危害于民，被上古大神大羿所知，与之大战数日后，被大羿射杀于青丘之泽。大风也是九畴中唯一一个坠入魔道的。